间总是不听话，思念也开始装傻，反反复复。你说那就算了吧，我们就别再挣扎，于是我不从此我不能听见你的消息，我怕我控制不住自己想白菜的话不耐旱啊，你看这个，那一有雨水它都打下去了啊。对对对对，你是什么样的土？也是营养土，都是那种小花盆。那辣椒长什么你都没人摘，我跟你说，我看着有红的，那小那个圣女果红的没人摘、我摘了吃了辣，它是我反季节性的，种了一些被别人偷了。我等到秋天的时候再来种，现在种不出来，我感觉。现在换季节种别的，你看一下啥时候就种别的了。我不种，我现在换季种别的，种秋天的时候。我有点少了。我等下到时候两个拼在一起嘛，到时候。我会一直幸福。